你是谁家的小宝宝？怎么跑到我家来了？阿姨，你从哪里捡的他？从哪里捡的？门口。他怎么跑咱家来了？那你是怎么看到的？买的。买的。谁家的小狗啊？这是。是买的。买的。娘嘞，快找好东西来吃肉肉了。他不吃你的是吧？因为他嫌辣。他是不是看咱家今天做肉了，跟着肉我也来了？他不吃，他嫌辣啊。但是我给他这个肉他都吃了，我今天全扔垃圾桶了，我给捡去。你喜欢吗？对。他跑了，他光认你，他光找你哈。你把他带来了，他就找你。小哥哥，我不喜欢了。什么？我不喜欢了。那不知道是谁家丢的？是买的。哪里买？你爸爸放下班回家的路上碰到的，然后他跟着我们回家的。明天我们要问问是谁的嘞。就还两口，哪一个以前剩的？没有多少了，还牵手啊？不能舔，那是他的宝宝。你好可爱，是吧？他好可爱吧？你喵呀，他不拉臭臭，他就死掉了。他不想吃了，去了，吃宝宝。你是谁家的小宝宝？怎么跑我家来了？你要跟着我们吗？是给我。是。忘れていた窓開けて走り出せ今夜。我给你开灯，我给你把你们开灯。是我们家厕所吧？他在找厕所。他是不是刚才不是那个厕所？那你去出，那你拖吧，拖拖。你看你尿了，小宝宝，拿拖把拖一下。啊。星空に輝いてる涙揺れる明日もたった一つの言葉この胸に抱きしめて君のため僕は今春風に吹かれてる日の渡る坂道を去买这个锅，这人家了，明天要找他的主人，把他送回去了，想他妈妈了。就是呀，害怕他吗？害怕他吗？害怕。哎呀，他跟我一会找相了。你害怕吗？不要亲我他。太可爱了。我没有必要，我都。他想让我抱抱他，我的妈呀！他想让我抱他。没有你，小心脚了。他想让我抱他，他冷。他们一会尿尿了。妈呀，他在我身上睡着了，旭旭。旭旭，他在我身上睡着了。别尿尿了，小狗狗。别尿尿了，他尿完了，刚才你。在这里睡吧，行吗？在这里睡觉，好不好？在这里睡觉吧。他又上我身上来了。他又上我身上来了，旭旭，怎么办？都是妈妈。啦啦啦啦啦，口ずさむ唇を染めてゆく君と出会えた幸せ祈るように君と出会えた幸せ祈るように一直亲我宝宝，你还回家吗？小太太，小太太。他回来了，不走了吗？我想走。我给他找了一个窝，他不对，他非爬回去。妈妈。不要！不要！他能找到家吗？不要。阿云，他能找到家吗？为什么？你不走啊？然后我今天一上午，我那什么，就在我们周边的几栋楼，然后挨家挨户都敲了门，问一下有没有走丢小狗的，然后都说没有。我也在物业登记了，反正是把我们家的楼号告诉了物业了。如果说有谁家丢小狗的话，就来我家，就是抱回去。估计这小狗最近应该要我们暂时的收养一下了。你看看它在干什么？那个吵死了！哎，你要在我们家吗？哎，太多了！我把我家孩子送到幼儿园，好不容易把孩子缠大了，这又来一个磨死人的小鬼，愁死人。
今天把我们家造的呀，给他找了一个小窝，那小窝还没放几天呢，就估计又要烂掉了。那小窝 在炉子旁边，本来挺好的，还有它的饭盒，就本来还好的呢，然后它非得咬啊咬啊，是不是太小了，老是就是磨牙那种。回头我给它买两个那小磨牙的玩具吧。你干什么？捡到牛了没？捡到你了，捡到你了，捡到你了！你快点炸啊！昨天炸一天的鱼，今天上多少缸了？知道了，知道了。你干嘛呢？不许啊！我不干活就和你讲，禁止的。什么？不可以，禁止的。眼睛黑油油，想吃肉骨头。好了，拜拜。坐在家门口，眼睛黑油油，想吃肉骨头。一只哈巴狗，吃完肉骨头，尾巴摇一摇，向我点点头。不要耽误我干活了，好不好？你走不走呀？不走。我一和你讲话你就兴奋，但是我要撕布呀。你看我这半天才撕了一点点，今天我要把这些都撕完。要走吗？不走，不走，不走，把你盖起来。盖起来了，你要走吗？走吧，走吧，走吧，把你拦开，不和你玩了。那你走吧，好不好？那你去一边玩好吗？我要干活了，好吧？今天干不完，干不完了。等哥哥放学回家和你一起玩哈，在这玩吧。我干活了，不和你玩了。哎，那养那小傻巴狗。